大家好，我是黑燕，今天就谈一谈打鸟器材和我们上了年纪的人应该如何去打鸟。过去啊，我们对追求啊，感觉镜头越大，像素就越好，画质就越好，这个质感就越好，都买了一些400呀、600呀、800呀这些极致的器材，每次出去都拖着沉重的器材爬山涉水。那时候年轻可以，现在逐渐的年龄一年比一年大了，现在再追求极致，追求那些画质啊、像素啊、质感啊等等等等，我们自己应该整清楚，你摄影是为了什么？如果我们只是为了发一个抖音啊，发一个某手啊，发个朋友圈啊，如果在这个数字平台上发表，我们的1080的清晰度让所有的观众完全可以接受。其实我们年龄大了才醒悟，我们排鸟这些极致的器材，这些长枪短炮什么的头也都买了一大堆器材。随着时代的发展和年龄的增长，逐渐的才醒悟，咱们排鸟就是图的一个逍遥快乐，何必扛着沉重的大炮追着鸟跑，每次出去都累得腰酸背痛。后来换了个玩法，就是用一个旋转云台加这么一个无人机，我们一样能实现我们的逍遥快乐的排鸟方法。这样我们就坐在车里或者坐在帐篷里，很轻松地用遥控器就能精准地捕捉到鸟的瞬间，随时还可以录像，还能在这个显示器上看到鸟的动态。所以来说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你再大的炮也得找个鸟点去拍照。什么400、600、800，今天不是拼比器材的年代了，拼比器材年代已经过时了。我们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我们的器材也一年比一年的要减轻了，这才是我们玩摄影的目的。其实我们玩摄影的目的就是一个开心快乐。我还想去玩摄影，但是这些沉重的东西已经在我的摄影的生涯道路上逐渐的淘汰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改成了轻便快捷，玩的高兴，这就是我摄影的目的。你有什么排鸟的小妙招，我们在评论区分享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黑燕，今天就谈一谈打鸟器材和我们上了年纪的人应该如何去打鸟。过去啊，我们对追求啊，感觉镜头越大，像素就越好，画质就越好，这个质感就越好，都买了一些400呀、600呀、800呀这些极致的器材，每次出去都拖着沉重的器材爬山涉水。那时候年轻可以，现在逐渐的年龄一年比一年大了，现在再追求极致，追求那些画质啊、像素啊、质感啊等等等等，我们自己应该整清楚，你摄影是为了什么？如果我们只是为了发一个抖音啊，发一个某手啊，发个朋友圈啊，如果在这个数字平台上发表，我们的1080的清晰度让所有的观众完全可以接受。其实我们年龄大了才醒悟，我们排鸟这些极致的器材，这些长枪短炮什么的头也都买了一大堆器材。随着时代的发展和年龄的增长，逐渐的才醒悟，咱们排鸟就是图的一个逍遥快乐，何必扛着沉重的大炮追着鸟跑，每次出去都累得腰酸背痛。后来换了个玩法，就是用一个旋转云台加这么一个无人机，我们一样能实现我们的逍遥快乐的排鸟方法。这样我们就坐在车里或者坐在帐篷里，很轻松地用遥控器就能精准地捕捉到鸟的瞬间，随时还可以录像，还能在这个显示器上看到鸟的动态。所以来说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你再大的炮也得找个鸟点去拍照。什么400、600、800，今天不是拼比器材的年代了，拼比器材年代已经过时了。我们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我们的器材也一年比一年的要减轻了，这才是我们玩摄影的目的。其实我们玩摄影的目的就是一个开心快乐。我还想去玩摄影，但是这些沉重的东西
已经在我的摄影的生涯道路上逐渐的淘汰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改成了轻便快捷，玩的高兴，这就是我摄影的目的。你有什么拍鸟的小妙招，我们在评论区分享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黑燕，今天就谈一谈打鸟器材和我们上了年纪的人应该如何去打鸟。过去啊，我们对追求啊，感觉镜头越大，像素就越好，画质就越好，这个质感就越好，都买了一些400呀、600呀、800呀这些极致的器材，每次出去都拖着沉重的器材爬山涉水。那时候年轻可以，现在逐渐的年龄一年比一年大了，现在再追求极致，追求那些画质啊、像素啊、质感啊等等等等，我们自己应该整清楚，你摄影是为了什么？如果我们只是为了发一个抖音啊，发一个某手啊，发个朋友圈啊，如果在这个数字平台上发表，我们的1080的清晰度让所有的观众完全可以接受。其实我们年龄大了才醒悟，我们拍鸟这些极致的器材，这些长枪短炮什么的头也都买了一大堆器材。随着时代的发展和年龄的增长，逐渐的才醒悟，咱们拍鸟就是图的一个逍遥快乐，何必扛着沉重的大炮追着鸟跑，每次出去都累得腰酸背痛。后来换了个玩法，就是用一个旋转云台加这么一个无人机，我们一样能实现我们的逍遥快乐的拍鸟方法。这样我们就坐在车里或者坐在帐篷里，很轻松地用遥控器就能精准地捕捉到鸟的瞬间，随时还可以录像，还能在这个显示器上看到鸟的动态。所以来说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你再大的炮也得找个鸟点去拍照。什么400、600、800，今天不是拼比器材的年代了，拼比器材年代已经过时了。我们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我们的器材也一年比一年的要减轻了，这才是我们玩摄影的目的。其实我们玩摄影的目的就是一个开心快乐。我还想去玩摄影，但是这些沉重的东西已经在我的摄影的生涯道路上逐渐的淘汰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改成了轻便快捷，玩的高兴，这就是我摄影的目的。你有什么拍鸟的小妙招，我们在评论区分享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黑燕，今天就谈一谈打鸟器材和我们上了年纪的人应该如何去打鸟。过去啊，我们对追求啊，感觉镜头越大，像素就越好，画质就越好，这个质感就越好，都买了一些400呀、600呀、800呀这些极致的器材，每次出去都拖着沉重的器材爬山涉水。那时候年轻可以，现在逐渐的年龄一年比一年大了，现在再追求极致，追求那些画质啊、像素啊、质感啊等等等等，我们自己应该整清楚，你摄影是为了什么？如果我们只是为了发一个抖音啊，发一个某手啊，发个朋友圈啊，如果在这个数字平台上发表，我们的1080的清晰度让所有的观众完全可以接受。其实我们年龄大了才醒悟，我们拍鸟这些极致的器材，这些长枪短炮什么的头也都买了一大堆器材。随着时代的发展和年龄的增长，逐渐的才醒悟，咱们拍鸟就是图的一个逍遥快乐，何必扛着沉重的大炮追着鸟跑，每次出去都累得腰酸背痛。后来换了个玩法，就是用一个旋转云台加这么一个无人机，我们一样能实现我们的逍遥快乐的拍鸟方法。这样我们就坐在车里或者坐在帐篷里，很轻松地用遥控器就能精准地捕捉到鸟的瞬间，随时还可以录像，还能在这个显示器上看到鸟的动态。所以来说，何乐而不为呢？你再大的炮也得找个鸟点去拍照。什么400、600、800，今天不是拼比器材的年代了，
拼比器材年代已经过时了。我们随着时代的发展，我们的器材也一年比一年的要减轻了，这才是我们玩摄影的目的。其实我们玩摄影的目的就是一个开心快乐。我还想去玩摄影，但是这些沉重的东西已经在我的摄影的生涯道路上逐渐的淘汰了，所以我现在就改成了轻便快捷，玩的高兴，这就是我摄影的目的。你有什么拍鸟的小妙招，我们在评论区分享一下。